来到我们2021年第一个主日聚会，哈利路亚，阿门。知道吗？在每个人的期待中哦，2020年终于结束了，对吗？感谢主，很多人都很期待2021年的来临，也希望新的一年有新的景象，更希望全世界呢会变得更美好。那我在跨年的时候，很多人就什么发 WhatsApp 给我，那里面是关于就是很多新年的祝福。那有一个图案呢，的印象非常的深刻，是有2座山的。一座山是像左边一座山是2020年的山，然后右边呢是2021年的山。然后那2020年的山呢，就写着困难啊、忧愁啊、失败、沮丧或者压力、疾病或者打击。那右边呢，就的2021年的山就写着平安，就写着喜乐、成功、鼓励、坚持、健康和圆满。那然后看到一个人就从2020年的山呢，就这样跳过去到2021年的山。那大家对未来的在正面的态度是有正面的态度是很好的。那期待神做改变的事也是很好的。而我身为你的牧师呢，内心当然也非常希望，你知道吗？可以对你们保证说，哇，你知道吗？最难的一关已经度过了。那接下来的日子呢，会将是一帆风顺，可以 promise 你们，2021年的将会是就展翅高飞的一年。但是我们每个人虽然都期待明天会更好，但是我们的内心其实都知道，2021年呢不一定会一帆风顺的。相反的，整个世界的疫情的这个整个情况呢，和2020年比起来呢，或许没有太多的改善。我们的生活原本的自由呢，都可能不能恢复到2019年的时候了。可是不要悲观，我今天有好消息要告诉你们。那这个好消息呢，或许不是我们想象的那样 ，OK， 只是因为这个消息是用预先警惕的包装方式传递给我们每个人的。在这里我要教导你们，就是一件事，你们要记得，这个是我们的在新加坡我们的主任牧师他经常讲的一句话，我要传给你们。他怎么说？他说预警是为了预备，预警是为了预备，什么意思 ？To be forewarned is to be forearmed。预先得到的警惕，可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都做好心理的准备、思想的准备，甚至属灵的准备，让我们能够更有把握的踏入2021年。在2020年的时候，有些人看到自己的家人患上疾病，就埋怨神：诶，我们不是信主了吗？为什么会这样？有些人他们失去工作、失去收入，就抱怨神说：哦，你为什么让我们让我们失望呢？别人看起来很幸福哦，我们看起来却比较缺乏，就开始批评神：神啊，为什么那么不公平？那今天呢，我要再次提醒你们。耶稣他从来没有保证基督徒在信主之后呢，就会过得顺顺利利的，就没有疾病，就没有痛苦，每天都是充满着喜乐啊，每天开开心心的，嘻嘻哈哈的，拥有着祝福啊或者财富。那如果有人他们曾经对你说过，让你误会神呢，那我要告诉你，那个人他说错了。那个人他歪曲神的话，他歪曲甚至歪曲了属灵的现实。那今天呢，是我们更新自己新思意念的时候。那其实呢，耶稣他清楚地指出，我们每一个人呢都会面对生与死、健康和疾病、富裕和贫穷，还有成功和失败。他在上十字架之前呢，他也清楚地对门徒说：“我把这些事告诉你们，是要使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上你们有患难。”他说：“在世上你们有患难，但你们放心，我已经胜了这世界。”耶稣知道我们每个人的未来都会有不同的困难，都甚至苦难，甚至患难等待着我们。那他提早告诉了我们，是要我们事前做好心理的准备。不但如此呢，还要我们能够事先的得到提醒和警告，让我们不会惊慌失措或者措手不及。相反的，还要赐给我们的是属神的平安和内心的力量，愿意勇敢去面对一切的情况。
你知道吗？身为基督徒，我们应该是全世界最冷静的人，因为很多未来会发生的事呢，神已经预先通过圣经告诉我们了。神甚至告诉我们末日会发生的事，还有耶稣再来的征兆。所以，如果你仔细读圣经的话，你就会发现，你也会知道我在说什么。那如果你不读圣经呢，也难怪事情发生的时候呢，你会不知所措，还会感到害怕，感到恐惧。可是我发现很多基督徒啊，其实是蛮怕死的。我们说惊死啊！虽然他们信主得救，知道未来有永生，但是心中他们还是有惧怕，还是有惧怕。结果呢，我们的内心的状态，心里所想的，就和非信徒一样，不知道神的作为，不知道神的时间，还责怪是神就是来打乱我们自己的生活的那整个时间。神不应该这样啊，或者我们说神不应该那样，这种行为其实比非信徒更糟糕。非信徒看了就觉得为什么你开始埋怨？你不相信你的神吗？所以我要告诉你，过去这几个月甚至几年所发生的事，都说明了一件事：这一切不过是痛苦的开始 ，the beginning of sorrows。相信那些读就是365，就是我们的每日读经的，就是前一个月，就是去年的时候，我们应该是读到启示录了。你会发现很多都是跟我们现在日常生活所发生的事蛮接近的，而且情况会越来越困难，越来越糟糕。但是我要讲一个实话，就是我们后代子孙所经历的，将会比我们现在经历的更困难，更困难。但是我们现在如何应对困难的情况呢？我们如何以正确的态度去回应神，将会成为我们后代子孙的榜样，也会成为他们的参考的对象，也是信心的传承。所以我最近在读经的时候呢，神清楚告诉我要如何预备自己来进入到2021年。神感动我读的经文是何西亚书第10章11到12节。我会从这段经文中呢，给你3把钥匙，让你能正确的应对2021年。让我们一起来读何西亚书第10章11到12节。以法莲是驯良的母牛犊，喜爱踹骨，我却将恶加在他肥美的景象上。我要使以法莲拉套，犹大必耕田，雅各必耕地。你们要为自己栽种公义，就能收割慈爱。现今正是寻求耶和华的时候，你们要开垦荒地，等他临到，使公义如雨降在你们身上。阿们。你知道吗？我读到这段经文的时候，好像看到就是一个画面。那这画面里面呢，有2个人，他们站在一起，他们的肩膀上呢，就放着一个yoke，把他们连在一起，然后呢，就一起开垦荒地。那何西阿书的经文提到，要开垦荒地，要栽种。那从农民的角度来看呢，开垦的意思是要处理荒地，用力来翻土，然后把地变成农田，开辟成为可以种植的土地。那原本是荒废的土地呢，或者是不能栽种任何东西的土地呢，但是在开垦之后，它将会变得有生产能力，能产出农作物或者是植物果树。那这是一个需要付出很多努力、很多劳力的一个过程，而且需要花一段的时间才能完成的。所以，因为问题不在于种子，而在于土地。最终的目的呢，就是要使土地变得有用处，也有生产的价值。所以通过这个印象呢，我领受3把关键的钥匙，然后让我们能稳固的走完2021年。我们可以来看第一是合一，进入安息。英文我放 rest in unity。阿摩司书第3章第3节，他这么说：二人若不同心，岂能同行呢？二人若不同心，岂能同行呢？你知道吗？在西方国家的这个农园里面呢，农民他们会用把2头牛就是绑在一起，训练他们一起学习同步的行走，
然后等到他们能服从指令之后呢，就会让他们一起拖着运货的车或者手推车。这样一来呢，这2头牛呢的速度就是一样的，而且同时呢可以回应农夫的指令。农夫他呢就能更轻松的载送农作物呢或日常用品，而且过程呢会更加的安全，然后减少货品的损坏。那有时候农夫也会把一头比较年轻的牛和一头成熟稳重的牛配搭起来，让他们同负一轭。那这头年轻没有经验，比起比较急躁的牛，就能学习放稳他的脚步，然后培养出耐心和顺服的心。所以我们就是那头比较冲动急躁的牛。跟你邻居说，你是一头牛。不要冲动，不要急躁。什么意思呢？当我们和耶稣是同负一轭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从他的身上学习，要调整自己的步伐、速度，甚至不能掌握自己要走的方向。整个过程呢，或许不太舒服，但是到最后呢，我们却能更深刻的认识耶稣，而且能与他同心同行，也能同工。所以我不需要你们靠自己的力量去努力哦，然后去努力到我们没有时间去休息。我们也不是要完成所有的事情，然后或者去做其他人在做的事情。重点是我们要做神吩咐我们去做的事。所以你不要在之后呢就对耶稣说：“主啊，我做的这一切，主啊，都是为了你做的。我做了很多事情，每个人一天有24小时，我花了48个小时为你做。”我不希望耶稣对你说：“我从来都不认识你。你虽然做了很多事情，可是这些都不是我叫你做的。”我们有想要服侍神、为神做事的心是很好的，但是更好的是要知道神吩咐你做的事是什么，然后尽力去完成它们。所以我们要学习与耶稣同心同行，才能明白他的心意，和他一起同工。那我用另一个方式来解释，那就是和耶稣有同样的步伐。耶稣的步伐很稳定，你不会觉得追不上他，或者感到就是喘不过气来。你知道吗？我们去达曼布拉丹散步的时候，有很多父母，我们会看到很多父母，他们带着他们的小孩子去散步，对吗？然后你有没有看过，这爸爸妈妈他们就故意放慢他们的步伐，然后让孩子们可以轻松的走在他们的身边。这就是天父和耶稣对我们的心意是一样的。所以我要鼓励你们去他要你去的地方，然后做他要你做的事。如果他说不要去，你要勇敢决定或者改变方向。不要耶稣跟你说不要过去，那边有一个大坑，尽量过去，继续过去。你掉进去是谁的错？牧师的错。请不瞪着我。阿们，了解我的意思吗？神要你去哪里你就去哪里，神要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马太福音第11章第28到30节这么说：凡劳苦重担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我心里柔和谦卑，你们当负我的轭，学我的样式，这样你们心里就必得享安息。因为我的轭是容易的，我的担子是轻省的。所以在这里我说多一次，2021年会是艰难的一年，但是我们不需要慌张，我们也不需要担忧。耶稣在马太福音第6章31到34节他这么说：所以不要忧虑，说我们该吃什么、喝什么、穿什么，这些都是教外人所寻求的。你们的天父原知道你们需要这一切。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一切都必加给你们。所以不要为明天忧虑，因为明天自有明天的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够了。我们的属灵生命需要向下扎根，我们要更认真的对待自己和神之间的关系，不要再有随意的态度。你们知道吗？疫情发生到现在差不多大概有一年的时间了，全球有很多的教会关闭，甚至很多的基督徒的爱心也冷淡了，特别是年轻人，这是真实发生的事，我不是在开玩笑哦。因为疫情呢，我们需要留在家中，这是对的。
那聚会也改成网上的形式。可是，一旦政府允许我们重新在教会聚集的时候，很多人却没有去教会了。他们习惯上网，就是听信息或者看 YouTube， 然后跟着不同的乐团唱敬拜的歌曲。过了一段时间呢，他们或许就分心做其他的事情。我特别担心年轻人，他们很多人呢，因为不能聚集，没有活动来吸引他们来教会来聚会，整天上网就变得分心，也变得迷失。他们现在在哪里？他们的属灵根基还剩多少？这场疫情呢，是我们每个人都正在经历的风暴。这场风暴呢，掀开了我们的根基，我们原本隐藏起来的问题，甚至我们想逃避的现实。所以注意，你看一看你的周围，有多少房屋还是稳固站立着的？有多少的基督徒还在持守信心呢？你们记得有一次耶稣在船上睡着了，然后海上起了狂风吗？船上的人把耶稣叫醒，他们说：“主啊，主啊，救命啊！我们没命了。”耶稣看到他们里面的信心，因为有惧怕而被动摇了。然后他起来，他就顺着风和海，风浪就完全平静了。所以对于你们来说，这只是一个故事而已吗？还是一个属灵的原则，让我们可以学习？是不是在面对疫情的时候，或者面对就是艰难生活的时候，因为内心惧怕，我们什么都不敢做了，什么都逃避，或者怪神没有给你一个平静的一个海面？还是你们就算面对困难，但是内心真的经历耶稣的同在，经历他赐给你的平安和勇气，你看到耶稣如何带领你度过这些风浪？所以你要学习亲近神，有耶稣在身边，你就有帮助。记得亲近耶稣，与耶稣同心同行。第二把钥匙，顺服虽然不舒服。Obedience is uncomfortable。你知道吗？诗篇第32章第9节，他这么说：“你不可像那无知的骡马，必用绝环辔头勒住它，不然就不能驯服。”我们不要成为无知的人。我们因为不知道，所以就很容易拒绝或者怀疑神要在我们生命中所做的事。所以我们要能明白属灵季节的变换，成为属神的汗血宝马，可以一日千里，而且完全顺服主人的指令。所以老实说，有时神吩咐我们做的事，或许会让我们觉得不舒服，因为我们需要离开我们安逸的环境，或者他们挑战我们一直以来有的想法。但是我告诉你们，让你回应神的时候呢，这一切将会让你觉得有意义、有价值。但是如果你不肯离开自己的舒适区，你就永远不会成长。在这里我送你们一句话：一直重复做你一直在做的事，不会帮助让你成长。你要勇敢愿意离开自己的舒适区，你必会使你茁壮成长。第三把钥匙，坚持必得奖赏 ，perseverance and reward。腓立比书第3章第14节，他这么说：向这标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招我来得的奖赏。还有加拉太书第6章7到9节，不要自欺，神是不可轻慢的。人种的是什么，收的也是什么。顺着自己的肉体撒种的，必定从肉体收取败坏；顺着圣灵撒种的，必定从圣灵收取永生。我们行善，不要觉得厌烦，如果不松懈，到了适当的时候就有收成。我说了，2021年是艰难的一年，但是不管汽车隧道有多么的黑暗，到隧道的尽头呢，一定会有亮光。撒种的农夫呢，不会马上收割，但是时候到了就会有收成。相同的，我们经历困难，或许不能马上收割果子，但是这不代表我们停止撒种。你知道吗？愚笨的人他们会说：“反正明天不会结果子嘛，我今天我就不撒种。”智慧的人他们却说：“虽然明天不会结果子，我今天我还是要撒种。为什么？因为有一天我一定会收割。”
箴言20章第4节说得很清楚，懒惰人因冬寒不肯耕种，到收割的时候呢，他必讨饭而无所得。现在是寒冬季节，整个环境是冷漠，没有生气的，看不到果子，看不到努力之后的成果。但是冬天不代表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从外表来看呢，树是光秃秃的，但是树根其实在向下延伸，继续寻找水源，保持自己的生命力。所以对我们基督徒来说呢，现在不单是冬天，更是开垦翻土的季节。如果我们什么都不做，到收割的时候呢，将会没有收成。现在就是开垦的时节，现在也是让我们的属灵树根向下开展的时候。或许开垦的动作呢，看起来很小，很不起眼，但是圣经告诉我们，不要藐视这瑞的事为小。在这里我很快就要做个总结。开垦的工作会很脏乱，跟你邻居说不要埋怨，要感恩。播土的时间会冗长，跟你邻居说不要放弃，要坚持。看着你邻居说啊，然后坐在那边讲。最后一句，或许当中会发生错误，跟你邻居说不要沮丧，要加油。阿们，阿们。今天是2021年第一个主日，也是我们回应神的日子。那今天我们要问神3个问题。第一，神，今年你要我在哪方面撒种？你要我在哪方面撒种？或许是帮助贫穷人，或许是孤儿寡妇，或许是某个宣教的事工。不要只给一次奉献的帮助。我们要问神，要持续帮助什么人？金额不需要很大，甚至可能是每个月马币5块钱也行。箴言说，恩待穷人的等于借钱给耶和华。第二个问题，我们要问神，今年你要我剪除什么？你要我剪除什么？这可能是不良的坏习惯，或者长期的罪习。那其实呢，你越与神亲近的时候，你的内心就越能被感动，看到自己的罪性。这是好的，真的，这代表你在成长，在回应神。当神指出你需要对付的地方的时候，你不要退缩，也不要拒绝。神要帮助你把问题移到光的下面，给你一个机会来悔改。不但如此呢，他也会给你恩典，让你降服于他。最后一个问题我们要问神的是，今年你要我培养什么？你要我培养什么？或许你停止应该做的事，而现在神正在提醒你要重新开始。或许可能是新的事，需要你离开舒适区，但是你知道是神的感动。或许你已经推迟一段时间了，不要再等了，也不要再犹豫，现在就是重新出发的时候。让我们大家一起站起来，让我们一起来回应。哈利路亚！我们再放回刚才那3个问题。让我们在我们每个人的座位上，就像摆设一个祭坛一样，让我们在我们的座位上，我们有跟神1对1的时间。我们来问神，一一的问神这3个问题。那么今天是2021年第一个聚会，我们不要很草率的度过这一天，我们也不要浪费我们的时间，就是来这里聚会一下，然后就离开这里，然后我们活着的生活，过着的生活，跟往年跟往日一样。我们今天来问我们的神，主啊，你要我在哪方面撒种？撒种可能是在金钱上，可能是在时间上，甚至
我有感动，神要可能跟你们有些人说，今年我要你花多一点时间跟你爸爸妈妈在一起。我要你花多一点时间跟你的孩子在一起。你之前太忙碌了，你的孩子就像没有爸爸一样，就像没有妈妈一样。你虽然是称为他的爸爸，称为他的妈妈，可是你有做出父亲母亲的责任吗？不要再忙碌。我觉得神对你说，要剪除掉你的忙碌的时间，花多一点时间跟你的家人在一起。不要以为你时间很长，时间很多，你要珍惜你的时间。神是一个爱家庭的一个神，当神给我们一个家庭的时候，我们有责任跟他们花时间去爱他们。第二个问题我们要问神的是，主啊，你要我剪除什么？可能神现在在指出你生命里面的罪的坏习惯的瘾，或许你花太多的时间在手机上，可能玩游戏，可能看 Facebook， 看 social media。所以今天跟你说，把这些剪除掉，花多一点时间在祷告里面，让我带领着你，让我牵引着你的手，让今年成为新的一年，新的开始，有新的生活的习惯。还有第三个问题，我们要问神的是：主啊，你要我培养什么？你要我培养是什么？你要我学习什么新的技巧吗？或许神今天会跟你说：我要你学习弹吉他，拿起吉他来赞美我。学习一个新的乐器不容易，可是不要放弃。神很多时候你知道吗？不需要听到我们乐器的声音，而是他想更加的认识我们，想听到我们的心声。你知道吗？今天早上在预备就是这篇道的时候，在预备一般的时候，突然间我觉得神告诉我，就是打开你的手机，看一看里面有什么。我一打开的时候，我就看到我的 Google Photos 里面就是刚好就是1年前拍的一个照片，突然间起来，再次提醒我，那个照片就蛮简单的，就是一个门，打开了的门，而那个门上面是写1号，写1号。我不是很了解这个意思是什么，可是我觉得这个图片是送给可能你们当中其中一个人。我在祷告的时候，我觉得神说，我给这个人他可能有，这个人他有很多的选择，1号、2号、3号，在他的生命里面。我觉得神要对你说，选择1号的门，选择1号的门，可能是起初神开始跟你说的第一句话，你到现在你还没去完成，到现在你还没踏进去，你还是害怕的。可是神对你说，1号门是我为你开的。虽然2号看起来可能很好，3号也不错，比起1号看起来没那么好，可是1号的门是神给你的旨意。你要打开门，你要进到1号的门。哈利路亚。2020年的时候，开始2020年的时候，1月第一个星期，我就进行了丧礼。2020年结束的12月，也是有丧礼。你知道吗？神再一次
告诉我们，在我们在这里还活着的人，神一个很深的感触，要对我们说，时间真的不多，时间真的不多。你今天听到神的话语，听到神的话语，你知道，身为牧师，我真的要求求你悔改，不要再走错误的路了，不要再走下错误的路了。你的时间真的不多，要调整自己的心态，调整自己的生命，甚至调整你自己你的工作，你处理的方式，你对待人的方式，神一一看顾着。甚至你如何对待你的家庭、你的家人、你的孩子们、你的父亲、你的母亲。时间真的不多，时间真的不多。你今天听到神的声音，神的话语，今天就做出决定，今天就做出决定。我不能确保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也不能确保你接下来会有很多的时间。可是今天你听到神的话语，今天有神的恩典在我们的当中，今天有神的恩典帮助你走出黑暗，进入到光明里面。今天有神的恩典带领着你，陪伴着你。不要自欺，一直告诉自己说，可以的啦，下次再来，下次再来，下次再来，下次再悔改。不要自己再给自己借口说我没办法，我没理由，我只能这样下去。每一个人都有选择，每一个人终有一天需要站在基督耶稣面前，交代自己的生活，交代自己的时间，甚至交代自己的家人，你如何对待他们，你如何对待你的邻居。神给你在这世上的时间是有限的，而在这世上的时间，你如何使用它，你如何面对它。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耶稣基督，我们主啊，今天我们敞开我们的心，主啊，我们举起了双手，主啊，我们祷告，求你来检查我们的心，主啊，来检查我们的心，主啊，今天2021年，主啊的开始，主啊，我们也就像一张白纸一样，主啊，在你面前。哦，主啊，如果哪有部分主啊你不喜悦的，我们祷告，求你把它剪除掉。主啊，哪一方面你要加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主啊，求你用你的笔，主啊，写在主啊这张纸上面。主啊，我们让今年主啊是一个新的一个开始，新的一个属灵的生命的一个开始。主啊，我们不要再犹豫，主啊，我们不要再 compromise， 主啊，我们不要再属于主啊住在一个灰色地带。主啊，我们今天要选择，主啊，我们不要再不冷不热。主啊，我们要选择。而今天我们祷告，主啊，你的恩典足够我们用，足够我们来选择光明的道路，正直的道路，来选择十字架的道路。所以我们主耶稣，我们感谢你，主啊，今天主啊，通过你的话语这样来跟我们说话，这样来扎我们的心。主啊，我们感谢你，主啊，我们的心还能被扎，这代表主啊，我们的心还是活着的，感受到你跟我们说话。谢谢你的恩典，主啊，谢谢你的慈爱，谢谢你的怜悯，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主啊，我们把一切的荣耀、赞美都归给你。大家来说，阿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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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亚！我们给神热烈掌声，哈利路亚，阿们。